大家好，我是人术医疗耳鼻喉科医生汪斌哲。今天跟大家讲一下成人鼾症无创治疗当中的另外一种主要治疗方式——口腔矫治器治疗。它目前作为治疗轻症患者的首选治疗方式。它主要适用于舌根平面狭窄的患者，通过口腔矫治器使舌根前移，达到开放上气道的一个目的。比如说，我们的上气道就是中间这一条，这个位置就是舌根。口腔矫治器可以将舌根前移，开放上气道。它的优点是无创伤，而且价格相对于呼吸机来说相对较低。